我可能要离开齐，你答应我，你一定会撑着，我给你保证，我一定会把紫草带回来，所以。 紫草不真才能活，我跟你保证，我一定会把紫草带回来的。明明，我喜欢你。不行，我不能再失去母亲了。 亚章和大可汗给你的恩情这么多年了，你早就还完了。是我这个做兄弟的不争气，我往后应试就只有你。 这是神者死，你看他这个样子，神还在吗？不是说有紫草就还有救吗？紫草何在？
走了，散了，之前的傻。母亲，我没有答应你任何事情，听见没有？你自己的女人自己保护，你听见没有？母亲。回来了，自从带回来了，来，让开，让开。男人煎药，快去吧，让开。你说还疼吗？好喝吗？好喝。你那天走之前说的话我可都记着呢。别提了。那可不行，说出去的话就是泼出去的水，你可不许反悔啊。